有漏水该怎么办呢？新北市一栋公寓四楼的天花板就漏水了，专家鉴定原因说是五楼管线渗漏，所以必须要修复。但问题是楼上的屋主拒绝，双方谈不拢，所以四楼就告上了法院。而法院现在判决五楼是应该要负责，不但要负担66000的修理费，还必须要让四楼的人找来的工人进入他们家里面来施工，直到漏水修好为止。漏水官司就发生在土城这栋老旧公寓四楼。郭姓夫妇去年发现厨房天花板漏水，导致水泥块剥落，出现壁癌。五楼漏到四楼，怕有叫人家来看呐、啊。新北市建筑工会鉴定，应该要找楼上修好冷热水管线。住五楼的是一位比丘尼，他却认为问题出在水塔，拒绝郭先生派人进他家修管线，也不理会存证信函，最后哀告法院判他败诉，必须负担维修费66000元，还得容忍楼下邻居找工人进家里施工。我们这边之前也有漏水啦，他们那边后来才漏水，我们20几年水管有问题，我们自己是做好了，换好几个。其实相同的漏水困扰对门住户也发生过，但五楼不等四楼开口就自掏腰包修好地板，双方相安无事。但这名拒绝妥协的比丘尼吃上官司，最后荷包受损，还落得6根不清净。民事新闻，刘松林、吴俊德，新北市报道。